绝地武士用雷射，现代人什么也都要用雷射，皮肤医美用雷射，近视矫正用雷射，蛀牙、牙周病也用雷射，你知道吗？听说连打呼也可以用雷射解决。但我要跟你说的是，因为止鼾雷射的效果其实非常有限，一个人会打呼，通常不止一个地方出问题。医生通常会用 VOLT 分类系统来看呼吸道的阻塞部位 ，V 是软腭 ，O 是口咽。T 是舌根，E 是会厌。然而，多数人打呼的位置往往是不止一个阻塞点，严重一点的呼吸中止症甚至常是 VOTE， 多部位一起塌陷。这就好像用纸吸管吸奶昔时，整根吸管塌掉一样。止鼾雷射主要作用的部位是在软腭与口咽的表层黏膜，它顶多只能舒缓打呼造成的长期震动伤害，减轻组织水肿的情况。没有水肿了，打呼声就可能可以短暂变小。但对于舌根后坠、呼吸道狭窄、鼻腔阻塞等等这些问题，光靠雷射根本无法解决。所以止鼾雷射比较像是医美皮肤保养，是用来保养、修复发炎的呼吸道黏膜的。那真正有效的治疗是什么？当然是要根据呼吸道塌陷的位置来选择不同的治疗方法。通常需要先做呼吸道电脑断层，确认呼吸道阻塞部位跟齿腭结构，来找出病因。如果是属于舌根后坠这类打呼的人，也常同时伴随软腭部位阻塞，也就是 V 加 T 的人。对于这一类人，最有效的治疗首选是止鼾牙套。止鼾牙套是睡觉时佩戴，用于把下颚往前移，撑开呼吸道空间，因此对打呼就很实用。那你可能会问，如果是其他部位怎么办呢？更详细的说明可以看我们元气医生频道的其他影片，我们会再帮各位一一解说。